哎呀妈呀！大家好，好久不见。今天我们接到求助是在故乡凯道广场车站那块有个小猫出车祸了，我们现在正在前往。我就找个箱子，看看能不能把它装下来。也许我找到它了，但是这种情况。宝贝儿，宝贝儿，我来救你了啊！我来救你了，坚持住，坚持住，宝贝儿啊！坚持住。它好像很痛的样子。现在我刚打完止痛针。妈，不知道能不能活下去，这孩子。看着太糟心了。打上止疼止血强心的，然后一会儿再给他抢救。哎呀妈！内出血。能回来吗，宋大夫？基本上这样式的，基本上就完了。瞳孔刚才看都散了。是啊，我看就在时候瞳孔就散了。那咋样，能活吗？宋大夫现在？够呛啊，挺重啊，真的，肚子那么大的内出血。没人。哎呦我天，真可怜。刚才所有人紧急处理一下，止痛止血强心都打了。哎呀妈，好可怜宝贝儿啊！哎呀妈，谁把你撞的呀？浑身的血，真可怜。哎，不行了，完了，抢救不过来了。哎呦我天，看不了了，现在我。应该颅内也有出血。颅内有出血。就是压迫的老抽。哎呀妈，太遭罪了，孙大夫。不行了，哎呀妈，咋了？他咋的了，孙大夫？哎呀妈，快去救心！哎呀孩子，哎呀妈，咋了？抽呢？不行了吧？哎呀妈！哎呦我天，那太难受了。我们活下去。冲脑袋、内脏都伤了。哎呀妈，谁撞的呀？开车不注意点啊？撞多久了？这个是不是撞的，孙大夫？撞的，没想车撞了。你过来吗，孙大夫？不像。宝贝儿。哎呀妈呀，这抽呢？那出血太严重，肚里应该都是血，这么大肚子，那个脏器撞碎了应该。哎呀妈呀，那人也活没来啊？那不，你这使进口止血药没打。那小猫没抢救过来，走了，没有声了，内脏都撞碎了，脑内创。在哪儿呢？有啊？啥玩意儿？哎呦天哪！这么冷的天，都没告诉刘丽声，谁搁的呀？两个呢。俩猫。就这么给扔出来了。真他妈死！快走吧。哎，这俩猫。哎。这个躺着呢，那个。铁分分，这有病给铁了，这是。那个呢？
这也是大烟的。刚检查完，他俩现在是肺状病毒，然后这个猫严重，这个猫肾衰，一会儿就开始给他们治疗。那你照正点。哦天哪，这么好看呢！这个耽误时间应该是很长了，然后他都没有给治疗。那只怎么样？这只状态比那只强点。他这个，然后也都是耽误治疗，他还有点腹水，还有多少？咪，看他爪子折耳的那个啥。大骨节，看这后腿的大骨节。什么意思啊？折耳猫的病症，就这玩意儿，折耳猫。完鼻子分分的，看。但这两猫都真好看啊！这是，哎呀，这是折耳那个呢？这属于蓝白，对。哎，真可怜啊，这有点这样。你说咱们发现不也冻死了？你咋发现的哥？早上大姐夫装车的时候装物资，在物资车底下一看一个包，拽出一看还活着呢。它没叫就自己开了？没叫，对。哎呀妈呀，太可怜了，这猫都不大嘛。你快点好啊！好了，给你找领养人。罗宾精神点儿。这个猫状态是这样，它打完针精神一些。这个每天打针，看多好看呢，这儿。在没通知我们任何人的情况下，把这两个猫随意就扔弃在这个医院这个门口的面包车底下了。就搁猫包装的，也特别冷。这俩孩儿是遭了挺多罪的，但是现在好歹救回来了，现在住院治疗。等治好了，给找好人家啊，是不是可乖了啊？加油了！耶，看这两个小家伙，来了有差不多10天了。